你的电吉他接口有松动情况，要及时把接口螺丝扭紧，否则因为接口松动，导致连接线拔插会左右旋转，直接导致里面的线材扭断，然后电吉他就没有声音了。排查一下原因，把断掉的线接上去试一下有没有声音，有声音说明就是这2条线的问题，给它重新焊接起来。查音响试一下，修复完成。